我是思哥，我在杭州，下沙，我在逛街，我准备给你们拍一下杭州的下沙这边现在大概什么情况。好的，我们走。我现在在一个小型的商场旁边，这边是一个商场叫做和达城，这个地方好像就是商场的入口，给你们拍这边大概的情况。有人在溜，我准备穿过这个小商场，一直往前面走，带你们看一下这边大概附近什么情况。这是我买的奶茶霸王茶姬，现在非常火，在萧山买的，但是我现在已经来到了钱塘区。这边有一家美宜家的便利店，这个地方好像是一个小型的社区型商圈，有一些社区旁边有好多大学，准备走到这个大马路上面，给你们拍这个大街上是什么情况。这边是非机动车停靠点，这个就是和达城，给你们拍一下，吹不黑和达城。接着往前面走，对面有一个地铁站，文泽路站。非常的清静，这个里面好像什么都有，这个商场里面。这也是一个地铁口，吹不黑，这是一个地铁口，文泽路站 C 出入口。这就是一个小型的商场和达城，感觉这边好像人不是很多，虽然这个地方位置不错，在这个十字路口而且还是地铁口，但是这个地方没什么人。和达城不吹不黑，给你们拍这个负一楼这个情况。哇，这负一楼下面已经一片漆黑了，现在才下午的2点多，居然一个人都没有，你敢信吗？而且这是一个地铁口的商圈，不应该这个样子这是一个下沉式的广场，我发现这种只要带有下沉式广场的这种商场这个情况就不会太好。而且这边感觉业态也不是很丰富，给你拍这个全景吧，大概就这样了。我现在在这个1号线的文泽路站地铁站，准备来到这个2号大街的大马路上，给你们拍一下这边大概什么情况。这里有一台阿斯顿马丁，这个车比较少见，这不是阿斯顿马丁，这是那个自己的那个什么7，不好意思，这个尾灯跟那个马丁的 DBX 太像了，认错了，这个车便宜多了。这边就是2号大街跟文泽路的交叉路口，旁边有很多大学，这4周好像都是大学。这边还有 KFC 肯德基，这个就是和达城。好的，这就是杭州下沙街头的大概的一个情况，视频就给你们拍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